来到11节的感动时刻，提到了客家人才济济，连棒球队的客家小选手也一样是勇往直前。今天感动时刻，我们就带您到桃园看看这些客家之光，他们是中平国小的棒球队的成员。其实每天他们都必须要在操场上面跑个20圈，大太阳底下练习6个小时。不过他们不以为苦，因为他们为了要当王建民第2，所以在世界棒球少棒赛当中，这一回拿下了冠军殊荣。一口气跑了好几公里，就是要训练小选手的体能。他们是桃园中平国小的学生，就算是暑假也积极的练习。学长们返校帮忙练兵，这些今年毕业的学长可都是好榜样，因为不少人参加了世界少棒赛拿下了冠军，像是叶秀华就是其中之一。我是叶秀华，手背只做而已。出身中立客家庄，不论是亚洲杯、小马联盟亚太区大赛，或者是世界少棒赛，叶秀华都能打出好成绩。跟他一样也是小小客家之光的，还包括他叶朝佑。世界少棒赛当中，叶朝佑打出制胜的关键安打，立下战功，为中华队夺下好久不见的冠军奖杯。中华小将再度擦亮了少棒招牌，虽然看起来很风光，但是大太阳下，他们可是吃尽了苦头。一天练6个小时，不怕累，因为想打大联盟，像王建民一样。想当王建民第2，再苦也不怕。中平国小里的客家小将真的不少，表现都很优秀。客家手呢吼，伊个进心特别好，因为伊硬性特色，因为阿啲客家进心是讲，成日吼一等伊走先为走操场，走差不多穿线10等等，他就去读书。不止客家族群，也有原住民，民族融合在这个小小的团体里也能看得到。团结一心，不止打比赛，也互相帮忙。像是彭立忠，因为家庭因素从台东转到桃园就读，法规却规定学生转籍有挖角之嫌，要禁赛2年，不能继续棒球梦，让他失落好一阵子。家走开了。还好有同学跟老师的帮忙，一起向总统夫人周美青陈情，才能够让他继续站在球场，再度挥出自己的棒球梦。在中平国小的棒球队里，还有很多会念书的球员，因为学校期盼不只要培育选手，也希望培养运动风气，让小球员可以成为种子，未来继续为棒球付出贡献。准备走，准备，走！艳阳下挥洒汗水，每一次的挥棒是为迈向梦想的奋力一击，每一次的跑垒是为实现心愿的执着狂奔。球场上客家子弟的坚持，在夺下金杯的瞬间，闪耀了感动时刻。